中分割，别故意。汉皇重色思倾国，武武多年求不得。勇家有女初中生，永在深闺人未识。天生丽质难自弃，一朝选在君王侧。花苗一俏别未生，绿江粉黛无颜色。春寒暑浴花青池，温泉水发洗凝脂。素日夫妻交无力，时时心情温得时。温鬓花颜金步摇，芙蓉重暖度春宵。春宵苦短一个起，将处君王不做调。承欢素颜无限下，春江春游夜转夜。遥讲家里3000人，3000宠爱在一身。金屋终成娇水呀，玉炉宴罢最和亲。姐妹弟兄皆热土，可怜光彩成文化。遂令天下父母心，不重生男重生女。丽江高处入青云，仙乐风飘处处闻。梵歌万物应时着，今日君王看不着。乌阳比鼓动地来，金袍艺上有意曲。九中生发恩定生，千乘万骑西南行。翠花遥遥行秀子，写出多文必有理。六军不发无奈何，婉转无味马前死。花钿委地无人收，翠桥金锄玉锁头。君王掩面救不得，花看血泪上河流。红靄散漫风萧瑟，温赞拥有定剑国。峨眉山下少人行，旌旗无光日色薄。蜀江水碧蜀山青，圣主调调无无情。兴江建月上心色，夜舞文灵点断声。天旋地转花龙舞，到处丢丢不能去。马尾抱含泥土中，不见玉颜空思处。君臣相顾尽沾衣，东望多闻信马归。归来池湾皆已旧，太液芙蓉未杨柳。芙蓉如面柳如眉，对处如何不对谁？春风桃李花开日，秋雨梧桐叶落时。西江南泪多秋草，落叶满街风不sợ。梨园地主别发心，招帮阿监清五乐。色电莺飞思悄然，孤灯挑尽未成眠。滴滴钟鼓初中夜，
景景星河玉树天，鸳鸯瓦岭霜花中。飞翠琴弦随乌江，悠悠声诉北京莲。魂魄不净来日望，临江道书风度曲，灵医精神致魂魄。为感君王点转世，遂教风俗引琴密。百孔玉器喷如电，升天入地求之变。上强霹落下风泉，两处茫茫皆不见。忽闻海上有神山，山在浮雾缥缈间。罗国玲珑我魂起，其中卓越道仙子。中有一人如太真，说出花貌参出世。金阙西厢刻玉经，转教小玉报双成。闻得汉家天子书，九华中里望婚景。男女推进去拜海，珠宝银瓶已离开。银瓶半片心碎甲，花冠不正下东来。风吹扇袂飘飘鼓，犹是艺上有意母。玉阳一幕泪难翻，梨花一枝春带舞。含情迎得下君王，一别阴阳两渺灭亡。朝阳殿里云霭绝，风来宫中日月中。回头下望人寰处，不见中安见丁母。为将旧物表情情，钿合金钗记中库。彩釉一个合一线，彩笔红金合魂钿。但教心事金钿间，天上人间会相见。临别殷勤中记事，书中有写两心知。7月7日中生殿，夜半无人思吾时。在天愿作比翼领，在地愿为连理枝。天中地久有时尽，此恨绵绵无绝期。